是你的筷子。那我的筷子呢？官人，休得无礼！你在这个屋里，我就喊人了。娘子，你可怜怜我吧！你这个轻浮下流胚子，小心奴家大耳刮子打你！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娘子就算打死我，我也认了。你放开我！打吧！天仙一般的人物，不说你家大牢知道，就算武松来了，我都不怕。只求娘子答应我一回。杨小姐，亏你还听得出我的声音。那你怎么把我们在床上的事都给忘了？你到底是谁？哼，我是你的心肝宝贝儿。你冒充太子骗了我的贞洁，你这个混蛋！我不是混蛋，实话跟你说吧，我跟太子相比也差不到哪儿去。快剪辑，让短视频每一秒都精彩。